开会，今天的议程宪政总质询，现在请各位同仁提出质询。好，陈议员请发言。主席、县长、副县长、各级处首长、各位同仁，大家午安。首先针对那个马祖酒厂部分，我们今天议会召开这个上午召开这个关于马祖酒厂的这在跟厂商之间的一个合约行为跟创造我们未来马祖整个的马祖酒厂的一个业绩做行销上的业绩做对总经销部分做一个探讨。经过上午的一个了解之后，本席认为说我们朝着这样子一个总经销制度的过去的没有总经销的这个制度让我们马祖从这时候开始出发，对于台湾区的一个总经销的部分总经销部分虽然在合约上在整个招标的过程上，我们对于对外招标的一个征询上对以三亿起的作为一个这个总经销的一个起点那这个部分是我们刚跨出这一步那对于酒厂部分今天早上的一个答询那本席认为说可以说是我们马祖酒厂所面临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时刻那三亿的这个台湾区的总经销是希望说扣除我们地方的地区所销售的一个营业额能够达成三亿起跳的一个总经销的部分的一个方向本席也认为说在这个案子一个起步里面，希望我们未来马祖酒厂对于这一方面的一个盈余有这个总经销之后的盈余希望今年107年的盈余能够超越106年的盈余这个部分我不知道县长对于这样子一个酒厂的一个方向县长你是不是可以提出这样子一个未来的一个期许跟看法主席请县长答复。好，请县长做答复。非常谢谢陈议员关心我们酒销制度的一个推动的情形。我想这个要非常谢谢就是议会的支持跟各位议员的关心那过去这几年我们马祖酒厂马祖高粱酒的业绩以及马祖高粱的知名度就是在持续稳定的增加之中。但是议员也关切到就是市场的一些乱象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建立一个总经销制度价格的混乱对我们酒厂未来长远的发展是不利的。所以说在议会的支持之下，在各位议员的支持之下，那酒厂利用这过去将近要花了一年多的时间就是整理这个市场的秩序那终于在今年完成台湾市场的一个总经销制度。虽然说金额不是非常的多，一年3亿，2年6亿但是我相信这是一个好的开始。特别在商场上其实商场的变化是瞬息万变我觉得是除了我们要积极的努力创造自己更好的业绩之外，我们要随时掌握市场的这个讯息做最好的一个准备然后把握最好的机会掌握最好的机会为酒厂为我们马祖创造最好的机会。我想目前的总经销制度台湾的总经销制度顺利发包，当然未来这2年就是我们除了要努力的推动之外，还要密切观察中间的一个缺失，然后作为未来继续推动的一个参考。我相信在酒厂同仁努力之下，在议会支持之下，我相信未来会渐趋稳定，而且是慢慢会变得更好的。或者说这个像总经销有那个新店你国际公司是得标那么这个部分我们希望县政府跟我们酒厂部分还是密切可以相对的一个支持让他在整个市场上为我们马祖这个马酒在台湾市场上占有一席之地是的。那目前好不容易有，当然这个酒厂这样子一个努力本席认为说这个方向跟值得我们赞许跟支持的一个角度那这个过程中也当然从过程中酒厂董事长跟总经理也体验到很多的市场上的一个竞争跟经验作为我们马祖酒厂有这样子一个机会透过总经销能够让我们提升我们拉抬我们整个马酒的一个知名度跟市场的销售这边也借助县长但还是要不停的跟酒厂这边不停的做促销做行销上的一个策略上的一个支持那那个
这个新电力国际公司能够在台湾市场上能够占有一席之地，也对我们马祖有相对的帮助。希望未来的业绩能够 更加成熟、更加成长的哈。这个部分，我想说，这个也希望，这是一个新的一个哦，这是开始。那我们也要在这样的一个时间里面，也挑战到怎么样能够让我们地区的业者能够去熟悉、去适应这样子一个机会。好，那我们的酒厂的酒哈，地区其实也是一个，虽然说它这个采购哈跟酒厂去拿酒是很方便，可是我们也希望说在这边也期许这个地区的业者哈，对于我们酒的这个价格哈，不要恶性竞争，一瓶赚10块钱，这就太过于廉价了，对我们这个市场也不好，所以这个大家也这个我们店家特产中心哈，这个部分的这个利润也非常薄弱哈。我想是这个部分是不是也透过酒厂跟大家的一个宣传，希望能够店家我们马祖的店家，这个虽然说他酒可以直接到那个酒厂去购买，可是他这个利润非常薄哈，不要大家彼此之间也不要恶性竞争，一瓶如果赚10块钱，也确实是大家做那个竞争过头了哈。我本期也这边希望说现场这边也呼吁大家啊，厂商这边这个店家部分对这样子一个环境哈，能够大家也不要恶性竞争了，这个部分我要现场那个看法。是，非常谢谢陈议员呢。我想啊，我们现在跟新电力国际贸易公司啊签订合约以后啊，我想就是一个伙伴关系。我想我们一定会跟他密切的合作，以创造双赢为目标。我们希望说把市场做大，对我们酒厂好，对总经销厂商也好，所以相关的行销跟计划以及需要我们酒厂配合的，我想我们也都会全力来配合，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过去因为市场这个价钱的混乱啊，其实我们零售商啊，它的利润是非常的薄的，就比如说真的只有赚10块，甚至赚5块这种现象。那我们建立总经销制度以后啊，减少这个回销，我们现在说价格趋于稳定啊，大家可以赚到合理的利润。那我相信以我们目前的酒的知名度以及酒的品质以及啊在屡在这个国际啊就是这个烈酒竞赛中啊，就是得到最佳的白酒的这样子奖励，我们酒的确是有这样子的价值啊。那建立台湾总经销制度以后，我想我们会陆续的辅导我们地区的厂商，也建立一个好的一个秩序啊，然后希望朝上一个稳定的价钱啊，然后也努力的会把市场把这个饼做大，让经销商都能够得到合理的利润，让我们的业绩能够持续的成长。我想说，透过这样子一个总经销重新的一个制度哈，希望说我们地区业者哈，跟这个部分哈，我们也要做个全面的一个宣导跟这个跟酒厂这样子一个配合啊，也是希望说我们店家这边部分啊，相对的这竞争的一个行为哈，能够缓和，然后也加上它该有的利润，这样子对我们整个的马酒市场有一个好的一个现象哈。是的。那另外就是说，关于这个酒厂有几个投资的一个这个开发的这个案子哈，首先提到就是关于那个早上我们陈经议员也问过那个董事长哈，那当初我们议会对于那个投资酒厂投资金沙园区的那个计划的一个。所谓的那个工厂哈，这个部分的那个 DIY 工厂哈，本席当时也一直很跟几个议员讨论说，这个时候我们在你看，在从我们酒厂角度来讲的话，去投资4000万去到金沙里面去投资一个观光工厂，类似观光工厂的部分，好，包括我们的也在以及整修中的那个批复工厂，好，这个作为我们那个马酒的一个批复工厂的部分的一个开发案。还有我们的将来对于我们的福澳码头的那个新厂的一个开发案，那本心认为说，从这个几个案子里面发掘到，就是说一直是请县长跟副县长这边跟酒厂这边在慎重考虑金沙这个投资4000万哈，这个产业是不值不值得我们酒厂去做这样子一个好像不够专业的一个领域里面去做这样一个开发工厂？哦，那你批发那个批复工厂是一个工厂的一个那个批复工厂的部分是一个，甚至于说这个包装间等等这些设施。厂又有一个厂，那将来我们整个的心力是投资在整个的福澳的一个二厂的一个开发新案子。那这个时候我们回想看看，这个不知道这个金沙这个开发园区这部分哈，将当时是租于一个开发产业部分的一个辅导的一个工厂。那最重要的 DI 部分，这个工作应该是产发处或来执行，或者说做其他的一个相关的辅导。
适不适合我们酒厂去投资这4000万？这个部分我不知道县长你的看法。跟陈议员报告，我们酒厂目前的一个长远计划，把目标扩建在就是酒厂的扩厂计划，就是在福澳的一个产业园区啊。我们希望说把酒厂的整个产值啊，可以提升到5倍到10倍，这是我们长远的目标。那这个计划目前啊，已经完成那个专案管理的一个标案的这个设定啊，近期就会上网招标那个专案管理。这是我们一个长远的计划，这是也是我们最重要最终的计划。但是在这个计划完成还需要一段时间，可能是快则3年，是慢则可能会超过3年。但是在这3年时间，因为目前我们的业绩的成长，我们需要很多的空间啊，能够增加我们藏酒的量、储酒的量，以及提供我们增加销售的业绩。所以说，在这个过渡时期啊，我们有一些的权益措施，就是跟庇护工厂合作，跟马祖金沙园区这个厂巴处这个园区合作，目的比如说我们现在很多的库房是不够，你们发现我们在体育馆的门口都摆满了我们酒厂的这个酒瓶啊，以及包材，这个仓库对我们来说是非常的重要的。那另外我们的生产线也不够的，所以在庇护工厂部分完成，我们的储存的空间以及生产线就可以增加。那金沙酒厂金沙这个园区的部分，第一个对我们的区房的建立是非常重要。那大家都知道酒的零粉是区啊，那过去我们受限于区的一个产量，以及受制于区的厂商，其实对我们酒厂的长远发展是不利的。所以说我们在金沙这个第一个是我们会建立我们的区房，作为我们酒厂的一个根源，也是对酒厂的故事的发展是有利的。另外借助地方观光产业的发展啊，能够建立一个酒厂或者我们老酒 DIY 的园区啊，对我们酒厂是有益的。即使这样子的投资在几千万，这是对酒厂长远的发展来说，特别是度过新厂建造完成的过渡时期，我觉得是有帮助的。因为我们目前啊，就是跟吴木拉面合作啊，就是推销马祖老酒面线啊，我们停产了20年的老酒就重启生产线，其实我们的产的酒是不够的。然后不仅仅吴木拉面要跟我们合作啊，味丹也一直找我们，希望跟我们，我们都不敢跟他签约，因为就是因为我们酒不够。但是就我们长远来发展说，这两个地方的开发，对我们酒厂近期、中期的发展是很重要的。当然，长期的发展，我们仍然以扩建产业园区的新厂为目标。我刚刚那个早上那个我们董事长答复哈，就关于那个金沙部分的园区部分，目前他认为说整个计划还没启动呢。那本席在这边还愿意在这样子一个机会里面，希望说重新去思考看看，当时我们去年的一个想法，跟我们这几个这一段时间里面思考。这个金沙的这样子一个投资，对我们酒厂的这个所谓区厂的部分的这个建造哈，会不会造成整个将来人力各方面的管理各方面会造成很大的一个不同那个另外一个问题出来？我说本愿意说在这边再提出这样的，因为过去虽然说这个预算我们议会也经过很长时间的一个这个讨论之后，还是尊重我们县府跟那个酒厂提出的这个计划，通过这个预算，本席愿意说在这边愿意再次的希望酒厂跟县长这边还有副县长这边重新去定位看看，这个厂花4000万，这个时候我们再去做这件事情，是不是就重新考虑一下？我是这样子一个建议的。是，的确啊，就是陈议员提到的，就是其实我们对于金沙这个园区啊，它的确定的定位还没有100%的确定，但是这个园区啊，对于酒厂的一个中长期的应付酒厂这种销售量以及需要产能增加以及产业发展是重要的。那酒厂现在因为业绩的成长，它需要的空间以及需要的地方是增加的。那这个地方是属于酒厂以后，我相信啊，酒厂可以灵活的运用。
那议员所关心的对于人员的调动以及成本的增加的部分，当然酒厂必须要精算怎么样使用啊最符合酒厂的效益。但是尤特别是啊，就是整个市场的这个商业市场的变化是瞬息万变，也是非常的竞争啊。那我觉得我们除了努力之外，还要掌握就是瞬息万变的这种商场现象，那把握每一次的机会，掌握最好的机会，为酒厂创造最好的业绩。那刚刚这个议员所顾虑的事情，我相信酒厂都要列入考虑啊，然后把握机会，用有限的机会善用这一块地方做最有效的运用，我想这是我们的原则。想说还是请这个像，当然我本席提出的这个这样子一个意见哈，还是希望说能够再审慎的做个评估一下。是的，好，谢谢。另外就是说，怎么样解决这个我们经过总经销之后的制度之后，那我们酒的部分也提供给那个这个新店里国际公司来做总经销，那怎么样能够防止我们的酒哈回流到我们马祖哈这个部分，我们在这边也早上也做了很详细的一个讨论哈。那在这个部分，希望说酒厂跟县长这边怎么样能够提出有效的一个密切注意酒的回流部分，因为回流之后等于说它的整个的业有三亿以上的这个金额哈，就是说利用地区本来就是它不是它所经营的范围的业绩上的一个需求。如果回流的话，会打真正对台湾的经销，我们的业绩哈，没有做好很好的一个有效的管理的话，可能对于我们整个的盈余部分哈，有很大的一个影响。是的，这个部分啊，的确啊，就是我们建立总经销，过去106年，虽然说我们一定金额以上啊，就是销售的达到28000多万，但是我们也发现，其中几乎可能有一半的是回销到地区。那我们现在建立总经销制度的目的，就希望这种回销地区的现象能够停止。那策略上就是让回销的成本跟我们酒厂批发价的成本相近，这样子啊，回流就没有它的利益跟那个价值，然后自然的这种回流现象就会减少。那据酒厂所给我的讯息啊，现在啊，就是他们回流的成本跟酒厂的批发价是差不多的，所以这样子啊，它就不会有回流的现象。那技术上怎么样克服？当然酒厂也会去研议，但是这两年就这件事情，我想我们也会做密切的观察，对未来的总经销也会做适度的微调，让总经销制度啊对地区的酒厂发展会更有利益。那回销这件事一定是我们非常注意的事情，那吸取过去的经验，那不断的检讨，会避免这种回销的现象继续的发生。好，本席我希望说一起来共同期许我们马祖这个总经销的这个整个的一个业绩哈，能够蒸蒸日上。另外就是说，另外一个就是说，对于大陆开发的部分哈，这次我们议会跟县长一起去对那个这个在那个国际项羽公司酒业公司，希望说我们能够跟我们做一个合作关系哈。那这次我们很清楚了解说，他项羽公司的整个集团哈，他本身的一个对在大陆的一个整个资金的集团上资金的选货跟整个的一个销售的一个网路，可能值得我们有这样子意识跟他合作，对我们马酒对在大陆市场上能够占有一席之地哈。那相对于说他在福州这边也成立公司，可能这些方面都是借助我们马祖跟福州马尾这边的关系哈，能够搭这样子一个关系，能够协助他做完成这样子在福州马尾设立公司，能够把我们的酒能够上市到他到经过他们来做整个大陆的一个总经销，这个部分是值得我们共同努力的目标。那希望县长在这边这一方面能够有更好的一个想法，让我们能够促成哈这件对我们马祖这个酒厂很大很重要的一个意义部分。是。厦门的项羽集团啊，年营业额是2200多亿人民币，等于是世界500大之一啊。那我们利用一个很好的机会啊，能够跟他搭上线，这对我们马祖酒厂未来在大陆市场的发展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啊。那我也一直想。这个市场的变化是瞬息万变的，本来我们是跟厦门的鹿岛公司合作啊，
但是因为后来跟夏宇的接触，我们说我们感受到夏宇的未来的发展潜力几乎啊百十倍于这个鹿岛，所以说我们在努力之下跟鹿岛啊解除合约，或许啊在这一个解除合约，我们的利润会有所一些损失，但是就长远发展来说，对我们酒厂的发展是非常重要，所以说我们放弃跟鹿岛的合约啊，寻求跟项羽合作，但是跟项羽合作也可以感受到项羽的这种积极度，以及他们不管是福州福建省台福建省政府、厦门市政府、福州市政府的领导都会积极的促成这件事情。那从我们在马尾保税仓库的过程中，我相信各位议员也可以感受到。但是在这个过程中，我还是要跟议员报告，我们要谨慎的走每一步啊，因为还没有完全成功之前，都会有一些变数发生。我只能说我们会全力以赴啊，非常谨慎的走每一步，希望能够顺利达成我们预期的目标。哦，我想说，本席认为说，在这方面哈，在大陆市场的部分哈，这个部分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起点呐。是的。本席也希望说，县长跟酒厂这边能够更加的能够促成这件事情。好，谢谢。是，谢谢。好，林议员请发言。主席、县长、副县长。